你知道他创意挺新的，有什么港式丝袜奶茶呀、啊、什么，你们没有听过？丝袜奶茶，丝袜奶茶，还有他写的那个什么港式奶茶，写成那个港式奶菜。奶茶的茶，你写成奶菜呀、啊？都可以，奶菜。奶菜吧。挺辛苦的。辛苦累。有没有贴面膜？有没有贴过面膜？我没有听过。哎，我帮你贴我啊。老点的。没有贴过，把它贴上。你的哎，我想要说你的脸大，你不要贴。你要涂，有两款的，你们可以贴，你来涂。没办法，你太大了，盖不起。开不起来，对，对，我拿我那个，对，你先洗个脸，大脸，对，洗干净了油不要有油，我拿那个，这个面膜没有听过吗？三嫂说没听过吗？美容啊，咦，三嫂呢？太洗脸了。对，她的脸比较大，要洗。好舒服的，皮肤没有那么干，年轻一点点的。好像啊，有没有闻到？有没有闻到那个味道？我闻得到。好像那个花的味道。好像鬼啊，你记得？对。顶一顶，那个笑就得活不能了，就歪了就，有点歪，我的嘴都笑歪了，是自己歪掉了，今天做生意笑歪掉了。师傅，啊，幸福了，我眼睛都不想睁了，笑歪了，幸福人。歪了没关系，你的那个就不是那个，就擦粉啊。你的涂那个，因为那个面膜。你要用这个，因为那个，这个就麻烦一点。自己都成那样，还跟别人搞你。裤子快脱。这个睡觉可以也可以贴啊，涂那个指甲。那个红色好不好？闪的，闪的。这个可以打麻将，漂亮一点，漂亮一点。拍照，我帮你拍照。哎呀，你挺有爱心的，挺细心的。可以，拍一个，你帮我们拍。OK 吗？指甲呢？棒不棒？对，看一下。